舌诊是望诊之中最重要的一环啊，就像史蝶生《敖氏伤寒进经录序》中所讲的一样，诊断之道，欲知其内者，当观乎外；诊于外者，思知其内。盖有诸内者，必行诸外。古人谓望而知之谓之神者，非指望其面色而已。凡舌苔毛发筋骨、指甲之类，俱包括于望字之中，但望色不及眼舌。为什么我们可以通过舌来诊断我们全身的疾病呢？在《黄帝内经》中指出，我们人体是一个有机的一个整体，人体虽小，但有宇宙之象啊，所以《黄帝内经》中提出了天人合一的一个概念。那么我们也提出了这种思外揣内的也就是观其表以知其内，就像刚才所讲的，有诸内者，必行于诸外。在《黄帝内经》中有关经络的描述，我们五脏六腑都有经络直接或者是间接的连接着我们的舌根也就是我们的舌头。所以脏腑如果有问题，都可以这种病理的信息可以通过经络反映到我们的舌象上面。